放羊启动。哎，这今天先放的是老一批的，老一批这个头羊已经不管用了。哎呀，那里还有一波，这一波那一波，新一批的那是只要牵住头羊，全部都会跟着走，这个完全不跟着走了，我靠，很难管控。费尽九牛二虎之力，还是没能把这一批全部赶到一起。那对傻母子还在那里。哎呀，先去把新一批赶出来吧。傻狗子，你在这里守着好不好？失算了，这第二批没注意到这只头羊已经到这边来了，结果他们全在红树林里面吃，哎呀，很尴尬。第二批次集合完毕，这里面他们可以吃到吐啊，就是不知道他们会不会安心在里面吃。这里还晒不到太阳，上面那里荆棘也有。先去看一下先前那一批，估计他们又在吃红薯藤了。果然还全部在吃，麦子好像还在挑衅我，狗东西。感觉傻狗子这头都快要被我撸秃了。放羊的时候是一直撸它。哎呀，这批羊还是具有开拓精神一些，这个地方都快被他们荡平了。要是原先那一批的话，我靠，还得我帮他们开路，他们才会去吃，真的是老油条。哎，不过很快他们也会变成老油条了。傻狗子到底有多喜欢牧羊呢？大概就是想寸步不离的跟着。以前他是只对小羊感兴趣，后面他就不太在乎是不是小羊了，只要是羊群他就愿意跟着。好，这都可以了。哦。
你只能吃狗粮啊，宝宝，只能吃狗粮啊，这个辣的不能吃啊，不能吃，不能吃。